老师来家访了你，还不赶紧起来去看一下厨房里的菜。知道了知道了，等下老师要来家访，我再去买点东西。一条大街小巷，我操，什么东西烧了？我操，还好没有烧干，加点水吧。清淡就清淡吧，皮老师，我也没做什么菜，随便吃点。啊，客气了，找碗汤接济吧。我操，他怎么手都插进去了？这他妈还能喝吗？这个西洋老西平时凶的要死，刚好让我妈制止他。他妈怎么老盯着我啊？怎么不喝了？是不是不好喝？我昨晚一晚没睡呀，就熬这个汤了。我靠，这也太恶心了吧！老 C， 我真的会酸 Q。